你个线开了，你看不见啊？你这个开了？哦，对的。打没打着？哎，挺好，看见没？好了，自己回去装去吧。多少钱？给5块。5块，咱多给了，来这省钱。麻烦你半天。哎，好人了。我值5多钱。这个锅咋了？你这个锅？中间不加热。让我试上一下啊，看能不能操作。哪个档也不加热是吧？加热盘也是冰的。加热盘都好的了，主板坏了，整个换不需要，实在没法修再换。你这个加热继电器坏了，需要更换一个，能换。OK 了啊，加点水试上一下啊。你这个继电器也比较特殊，我给你改了一个，再付个25就行了。好嘞，给我来。你这样啊。一做就加热。打汁儿的时候它也自动加热。我一坐上这200多瓦就自动加热。凉凉。人家说是那坏了，人家要补换。我们那也是掏了50，换了以后你不是还是不行，也没用。他刷见你了，人家说你会看见啥人的视频。哎，现在又好了，看见没？现在不加热。主板的问题。正常果汁不加热吧？正常啊，咱们选个果汁。凉的嘛，粉丝过来了嘛，那不照顾了，给35啊。好嘞，慢点啊。达文西检测器是越来越先进了。好嘞，补好的了。这个耦合器坏了。老师傅，哎，咋了？看看我这水壶，修过啥毛病？不着了，真不着了。达文西检测器，这是越来越先进了。看这三节管多复古的，镀金的腿都是。好嘞，补好的了。这是这个耦合器，有一个点键坏了。灯亮了。好，慢点啊！一点凉也不知了，连电也没有了，确实没反应。这人高烧了，你知道吧？用炸的，这都是炸的，这应该是12伏电压耐压，可是你插错线头200就上来了。芯片短路。
是这个。按个启动器就好了。45全功率工作。好了，慢点啊。戴森吸尘器更换电池，使用时间寿命过短，赚不到1分钟。拆开的，给他测一下电池。这小子学坏了，必须惩罚他一都知下。道你了。测一下电压，电池不行了，电压是有，现在测一下这个内部。18号，这电池明显老化，整节都不行了。测了内部，刚才把内部测完了，它这个一致性非常好。更换电池完毕，看看充电电流，22瓦，满功率充电。制震器更换电池完毕，完美修复。网络机顶盒，该这个配件了，再给它配上一个。哎，亮了，板子修好了。完美修复。这个 V12 电机坏了，更换一个啊。来把这个接出去再吹一吹，来王师傅给到大门边上吹吹那风孔。哎，你好，北到南找你。 95吧，这是剑舞，这39吗？对，39的系列。你别过来，你就在那说。不是，这个也得给你。给我从那过，那有2个电视，我怕你别进来，你说就行了。考你多难呀！不难不难不难，你这挑战我这技术了吧？这从哪找了个这？修好了给你送2盘老的那磁带。送我2盘，让我回忆我的童年了吧？这是。清除固体胶。有些粉丝问如何正确使用吸尘器，不要大功率让它满负荷运行的，这都是高温烧坏了。气旋经常保持干净，所以可让透气性好点，它就高温不了。拿了个新的给它装上。简单试一下，完美。OK 了，第几道？在机上更换了电池4上，来开始操作，拿到头子。
这个开不能撬下去，把钩不能撬的还行。做一下电压，1.6，那行了啊，应该挺高的比。材料19年的电池，25年12月新电池，上焊锡。来个电压，电压很明显变低。OK， 闪红灯没电，激活一下。正电。OK， 非常完美。充电电流对吧？0.5瓦，充电电流正常。OK， 打个电话。